学员们都被许平秋的话刺激到了。年轻人容易生气，也更容易不服气。这么一刺激，学员们反倒安静了，个个挺着胸，站得笔直，一副准备豁出去的样子。就是嘛，小看谁呀？这样子看得许平秋很满意。任务很简单，就是生存下去。不管你们用什么方式，规则是没有外援。谁如果设法联系亲戚、朋友、同学，出局；谁如果泄露此次训练的任何信息，出局；谁如果向地方公安、民政机关寻求援助，出局。最后一条，如果谁泄露自己的真实身份，出局。连着说了这么多遍出局，哇靠，够狠！这是逼着大家铤而走险啊！这老头到底想干什么？1毛钱不给，不让球员，不让联系认识的人，那岂不是让我们像个孤魂野鬼一样游荡在这几千万人口的城市里？万一有个意外，那可咋整啊？任务一出，问题一下子涌上个人的脑海，几乎全是担心。许平秋看出了学员们的为难。好，大家不用担心，这是个自愿参加的试验。你们分发的卡片机是德国的产品，太阳能充电，只要有信号，后援就知道你们在哪。除了手机可以定位，皮带扣上也有定位装置。如果谁觉得熬不下去了，拨个电话就会有人去救援你们。号码手机里有，结果你们知道，出局。对，要提醒的是，这是经过改装的卡片机，只能打那一个球员电话，其他的都打不通。站得笔直的学员们左右侧着头，面面相觑。之前训练都是跟着教官走，这回居然全部要自己发挥。这任务可真是听得人浑身起鸡皮疙瘩，身无分文的就给扔在这儿，那不得把哥几个整成恶殍啊！最后强调一点的是，不要觉得我是在逼得你们铤而走险。生存的方式千变万化，我相信你们在饿肚子的时候会学得很快，不一定非要违法犯罪。许平秋似乎是针对余罪而言的，他盯了余罪一眼，脸上似笑非笑。当然，违法犯罪也算一种。坦白的讲，阳城的犯罪率全国最高，很多是生存条件逼迫所致。你们如果逼不得已选择这种方式的话，我表示理解。不过要是被地方公安揪着，刑事责任可得自己负啊。注意你们的身份，是学员，不是在籍警察，很好处理。这回学员们的精神几乎到压垮的境界了。能行吗？这可咋办呢？咋办？咋整啊？我们能熬得过去吗？我们不会真被饿死吧？这任务也太难了吧！还要告诉大家一个消息，今年省厅刑事类招聘全部由省厅刑侦处负责。我很负责任地讲，我手里有30多张聘任书，除了高等学院对口晋级以及不得不留出的名额，还有不到10张聘任书。我希望你们中间最少淘汰一半，那样的话我就好操作多了。好大的一个桃子，学员们傻眼了。留在省城梦寐以求的理想比任何时候离自己都更近，而且以许平秋的身份，学员们知道假不了，于是乎一下子窃窃私语消失了，都热切地看着许平秋，似乎想迫不及待地表明我行。怎么办？这老头话里话外都透着一股阴谋的味道，桃子肯定有，但代价是什么就不知道了。不知道我之前精心准备的还管不管用。不过出局就别想了，直接卷铺盖回家，
怕是这辈子也甭指望。时间到，请上车。车会把你们放在城市里任何一个随机的角落。如果你们落单，那就想办法自己生存。如果你们有幸撞见，我希望你们互相协助。40天后，我会在这里等你。当然，淘汰的就不等了，有人送你们回家。许平秋看着时间差不多了，让学员们集合上车。大家2列并1列，个个心情复杂地上了车。车上没有讨论，车速很快，行进了10数公里。车停时，许平秋回头看了看这帮学员。谁带头？没人吭声，似乎没人敢挑这个头。组织给出的诱惑大，可任务的难度也大。许平秋看着学员们，在寻找一个容易被撩拨的人。这样子怎么行？让你们自谋生路都不敢啊？又不是送死，随时可以回来啊。这个样子还敢指派你们冲锋陷阵去？哎，我挑个人怎么样？熊建飞，这难道比你在自由搏击随时伤残还危险吗？不敢？哼，有什么不敢的？熊建飞被激怒了，猛地起身，二话不说走到了门口，猛地打开了车门。兄弟们，我先下车了啊！怕个球啊！谁半路回来，谁是小娘养的。哟，狗熊厉害啊！不管前面是茅坑还是火坑，都敢跳，牛！看见了吗？我们当警察的，就是要有这种大无畏的精神。我也去。很好，张猛同学也是值得大家学习的榜样。又一个愣头青下车了，是张猛。这也是一位不怎么喜欢用大脑思考的货，早就被警校的教育洗脑了。这俩人让许平秋可是赞口不绝了。就这样开始了，许平秋看着一群跃跃欲试又踌躇不已的学员，那是一种纠结心态的外在表现。面临的困难和得到的那份工作相比，孰轻孰重，一想便知。此时他的脸上已经挂上了胜券在握的表情。很好，下一位是谁？是不是咱们该按次序走啊？许平秋在下一站看着座位最前的李二东，那货嘴巴一哆嗦，害怕了。人前打退堂鼓，那可没面子。许平秋知道，像这么大年龄的，怕是受不得激将法。李二东，要不跳过你，一会儿直接把你送到机场。不，我豁出去了，大不了捡一个月破烂，能饿死还是怎么着？李二东咬着牙，闭着眼，顿着脚跳下车。车鸣声起步，李二东却在那一刹那有些后悔。一看周围路况，奔着追着车。哎，等等，这路在珠江边上，破烂都没得捡啊！再坐一站下。车越来越远，没停。李二东气喘吁吁地停下了，无比紧张地看着四周。此时夜幕渐上，华灯如海的城市，对于他，仿佛一幅恐怖片里的场景，心虚的感觉好强啊。他走在江边，迎着夜风习习，回忆着刚下飞机的那顿大餐，1000个1万个后悔。哎呀，当时我怎么就没多吃点啊？现在就饿了。车子继续行驶着，车上剩下的人也都陆续做出了选择。我去。我来，我下车。车上孙毅也下去了。汪慎修本来想打退堂鼓的，不过不好意思站出来。在看到平时也算个优生的董韶军坦然下车以后，他也咬着牙跳下车了。好，我也去。人群聚集的地方，总有一种从众的心态。有时候一个退缩能带动一片逃兵，
可有的时候一个舍身也能带动一片跳坑。究其原因也很简单，当付出远远小于得到的时候，诱惑力就是最大的动力。车从深冈驶到中山桥，已经下了个七七八八。又一站停下时，许平秋看着严德彪和窦小波两个人，眼睛眉毛一块动，他笑了。商量好了吗？啊，谁先走啊？窦小波慢慢起身，走到车门口，看了严德彪一眼，苦着脸，就像那种被逼良为娼的良家。就知道不掏钱没有好事儿，不是被兄弟骗，就是被组织坑。不算坑吧，组织给你后悔的机会，现在可以放弃，随时可以回来，这很难吗？倒也是，那我下去了。窦小波下车后，车门一合，许平秋立马示意高远再开远一点，多驶5公里，拐2个弯再停。是。许平秋让高远把车开得再远一点，严德彪被膈应到了。刚才他和窦小波商量好结伴的，都已经仔细看好了地形和行驶规律，一下子变故，两个人肯定找不到对方了。严德彪一愣，许平秋笑了。德彪，你的反应很快啊，才走了1个小时，你已经开始想对策了。有长进。不过在这个每平方公里人口几千的地方，我敢和你赌一把，你找不到他。恐怕真是如此。车驶进了一条商业路，人山人海，放眼望去全都是人脑袋，车与人并行，龟速一般行驶着。严德彪满脸的懊恼，豆包这可怜娃根本没有方向感，平时上街都找不回学校去，撂在城市里可咋办呢？哎，德彪，该你了，不是想打退堂鼓啊？啊？许叔，我要真不行，打电话你们不会不接我吧？别跟我玩小心眼儿。哎，你算堵住的脑袋，应该回去的路都记住了吧？这项训练你的赢面相当大呀。许叔，那你说话算数不？真给我们留省城啊？那就要看你自己了，总得证明一下你有提这个要求的资格吧。严德彪一咬牙跳下了车，汇入了来往的人群中，很快就消失了。城市的人海，不管是1位还是10位，顶多就是大海里面汇进了一滴水，根本无从寻找。这无疑是给了对刘省城根本不抱希望的众人一个机会，为了一份工作，为了将来的路能走得更好，都义无反顾地走了。许平秋轻嘘了一声，对于这件他不得不狠心做出来的事，他现在充满了愧疚感。不知道让这群学生太快太猛地见识到社会的险恶，是不是有点太残忍了？可就算是残忍，我也必须这么做。余罪从这个攘西的闹市收回视线，人太多，已经看不到严德彪的影子了。不过回头时，他看到了许平秋正向他走来，走到他的座位旁，坐到了他的身边。没用，你的记忆力再好，即便能记住每一个停车点，也不可能再找到你的同伴。余罪诧异了一下，刚要问你怎么知道，不过马上闭嘴了。自己的小动作怕是逃不过这位老刑警的眼睛。他笑了笑，腼腆的样子，没有回答。这个表情很具有迷惑性，很容易让人疏忽。许平秋盯着这个表情，饶有兴味，不知所想。看余罪不准备吭声，他故意让高原把车再开远一些。开远一点，走10公里以上再停车。是。余罪，这对于你有难度吗？有，不过不算很大。没出过校门的不知道怎么活，可混过的就没那么难了。很多事可以做的，别说40天
40个月都混得下来。没错，难者不会，会者不难。看来这位猎生，书本之外的知识要异乎常人呢。那你为什么要等到最后呢？坐在最后看得清点。应该是还没有想清吧？想什么？余罪侧头，他看到灿然一笑的许平秋，那舒展的皱纹像勾勒出来的简笔线条，很爽朗，很容易让人相信他。你在想，如果直接出局的话，脸上挂不住，你也无法说服自己，你们那样太没面子了，而且也会失去这一次机会。可如果参与的话，你又担心被选拔走，去从事一个危险的你可能不愿意接手的任务，所以你在纠结，对吗？许平秋之前已经和其他人聊过很多，理解余罪这种心态并不难，而且此次参与的大多数人估计都有这种心态。您不是讲随时可以选择放弃吗？我还纠结什么？有逼人去犯罪的，可没人是被逼着当警察的。只要有随时退出的权利，永远都不会纠结。余罪像是论述辩证法，不过这是他的辩证法。许平秋听得出这小伙子语气里的奥义。很好，如果有一天你准备全部放弃的话，我希望你是这种心态，那样的话就不会留下什么遗憾。我努力做到。余罪慢慢地站起来，走到了前排，像生怕真实的想法被窥破一般，就坐到了第一排。车停门开的时候，他从容起身下了车。在许平秋看来，这是走得最胸有成竹的一位，就像是回到一个并不陌生的环境里一样。对他而言，似乎并没有恐惧感。不知道能不能在这群猎生里找到一位合适的人选，哪怕就一位，这个任务也还有机会。可惜时间不多了，如果有更多的时间，这群人里肯定能培养出1、2个来吧。此时天已经黑了，夜幕下阳城市灯如星海，根本无从辨识方向的余罪冷不丁听到了头顶上的飞机声，然后突然发现这是又回到了起点，离机场不远。他看着飞机落下的方向，心里挺满足的。好歹今晚有地方睡觉了。那辆中巴摇摇晃晃地走了，开得很慢，在阳城的街市很容易见到这种车。一直未发一言的高远等走了很远，才开始询问后座沉默的许平秋。许队，我怎么从来没有听说过对刑警还有这种训练科目？你没听说过的事儿多着呢。哎，你觉得这个办法怎么样？够损啊！没有钱，没有身份证，不能联系所有认识的人，这等于把他们往绝路上逼啊！把他们放在这座城市，汇入这种盲流队伍，能发生什么事，恐怕谁也预料不到。知道教会一个人游泳最好的办法是什么？是什么？很简单，直接把他们推下水。许平秋的笑意里有一份隐藏的担忧。这帮子没见过世面的傻小子，不知道最后能成个什么样子。许平秋的心悬上了。高远是他带出来的一位老外勤了，他凑了凑身子，没忍住说了一点心里话。高远，你说让他们尝尝现实百态的苦累，能不能给我练出一批好使的队员来？咱们的一线流失人员越来越大，老龄化也越来越严重，不改革不行啊！以后刑事类警员招聘都将由省厅刑侦处做出计划。今年是头一年，我想做个尝试。年纪有点小，心性不稳定，就怕你练出一帮手脚不干净的来。人在饿肚子的时候，那胆子可就特别大。练正了可以正用，练偏了就可以偏用嘛。我就怕是一帮废品，
没用。本质和本事都是逼出来的，我想逼一逼这些人的潜力到底有多大。可对于不确定的事，谁又敢打保票是一个好的结果呢？是啊，难。回西山煤炭大厦吧，你们给我当后勤支援。接下来，你和王武威得给他们当好奶爸，保证1天之内得把所有人都看一遍。真不行的话，就把他们安安全全地交回到父母手里。不管是穷家还是富户，秃小子都是宝贝。我是真不知道，这回会让我看到一个什么样的结果。高远拐上了大道，从后视镜里看到这位曾经叱咤风云的省刑侦总队长，像一位迟暮的老人，缓缓地靠上了座背。那表情，那样子，让人有一种唏嘘的感觉。老队长真的老了，连这点事都放心不下。车子朝着煤炭大厦出发。煤炭大厦是由西山省煤炭厅在此密地修建的，是一座3星级宾馆。傍晚时分，一位年过30的中年男子焦急地等候在大厦门口。没有人知道这位叫杜立才的客人是西山省禁毒局的一位外勤队长，被派驻追踪一例贩毒案件已经3个月有余了。那是一个跨省贩毒案，又是西山省市场上从未出现过的新型毒品，省厅对这个行动组寄予了厚望。不过出师不利，数月寸功未见，放出去的线人1个月前被江边捞船捞出了尸体，案子停滞不前。省厅把那位专管解决疑难杂症的许处长又拉回了一线。这个案子快成死案了，唯一的一条线索被掐断，他倒不指望能解决什么问题，只是大过年的，一队人士气低落的给撂在一省，干是干不下去，回是没脸回，哪怕领导带个台阶来让大家下也成啊。等那辆中巴停下时，杜立才快步迎了上去。许处，辛苦了。没事儿，你们也辛苦了。高远，你先去吃饭吧。是。高远知道2位领导要谈事，就避开先进楼里了。许平秋和杜立才边往楼里走边交流情况。你们现在什么打算？在没有出现新线索以前，这个案子我们没法跟进，线人一灭口全断了。粤东省有个制作新型毒品的犯罪团伙，专门制作向内地贩售神仙水，我之前亲自到本地购买过。禁毒局想以此作饵在粤东设局，没想到不但没钓出大鱼，反而约去被谈生意的线人没能再回来。所有的犯罪分子里，最凶狠的不是毒贩，最狡诈的也不是毒贩，反侦查能力最高的也不是毒贩。可是要把几个素质放到一块儿讲，却属毒贩的综合犯罪能力和素质最高。禁毒局从刑事侦查单列出去之前，许平秋没少和这家伙打过交道。听着案情介绍，他边走边沉吟。内部泄密，查过没有？查过，不可能啊！我们行动组5个人直接接受局长指挥，根本没人知道我们在哪儿。粤东警方知道多少？只有一位督察和我们单线联系，顶多是提供监控和通讯上的方便，他根本不知道我们的底牌。案子不在关键的地方夭折，那就应该是对方的警惕提高了。这些年对涉毒犯罪的打击力度不断加大，自从12吨冰毒案毒枭受手之后的大团伙作案模式已经化成为零了。大形势如此，恐怕咱们工作难度要更大。被抓的贩毒嫌疑人有什么收获？关了1个多月了，审了7、8回，什么也没查出来。很狡猾，不论是行踪还是账务，根本不涉毒。咱们有没有地缘优势，连直接接触这号嫌疑人都没有机会。那倒是，这帮家伙没有人赃俱获，他肯定是宁死不说的。
许平秋笑了笑，知道这种罪没人敢担。他若有所思地停了片刻，杜立才还以为领导有什么交代，可不料许平秋却是闷声不响地上了楼梯。他赶紧叫住许平秋：“哎，许处，我们有电梯的。”啊！许平秋心不在焉地回答了一声，跟着杜立才进了电梯。那，许处，我们现在怎么办？有新任务。你们廖局长没和你们通过气？廖局电话里说过了，让我们调拨归您指挥。这就是了。厅长办公会做了决定，从现在开始，你们直接向我负责，切断和家里的一切联系。啊，终于有新任务了。许处，下命令吧，我都快憋死了。所有装备和人员今晚就可以撤走。毛子，性子这么急，真不知道你这组长是怎么当的。许平秋不悦地训了杜立才一句，像训小学生一样，把杜立才说得好不羞赧。出了电梯，在顶层连住的6个房间一个会议室里，就是这个行动组的临时驻地了。这是向煤炭大厦征用的地方。许平秋和杜立才走进会议室，4名队员起身向许平秋敬礼。许平秋笑着摆手：“咱们都出门在外，别这么拘谨啊。”许平秋饶有兴致地弯腰看了看会议室几部专配的警用笔记本，连着的粗线缆延伸到窗外。抬头看时，是一个面容姣好的女人，短发、大眼、圆脸的女警。我对你有印象。你叫林什么来着？林雨静。哦，对不起。谢谢许处，您还记得我？之前您给我发过立功奖章，不过已经是很多年前的事了。禁毒局外勤就没有几个女人，要是记不得，那就是脑瓜不管用了。你们的设备能覆盖多大范围？这是省厅前年新配的 S202 型追踪仪，对于 GSM、SDM 等信号追踪效果很显著，误差不大于100米，红外线、磁性信号稍弱，不过论综合性能，覆盖全市没有问题。输入追踪码3种，做完了我给你们布置任务。许平秋掏出一张纸递给林雨静，密密麻麻的好多。林雨静诧异了一下，但凡要追踪嫌疑人或者放出去的线人，1个2个就足够了。可这一次足足输了30多对信号，不对，是14个。重合的信号在电子图上闪起来的时候，每组3个信号都是重合的。14对信号是14个人，你的任务就是24小时监控这些信号。如果发生信号分离、消失等异常情况，务必在最短的时间赶到现场，找到信号的携带者。这个工作可能要延续至少40天，有困难吗？没有。林雨静起身敬礼，毫不含糊。可杜立才懵了，这个没头没脑的任务与案子又能有什么关系呢？不过这个领导打气的场合，他没敢打断。许平秋安排好任务出门，他一勾手指把高远叫了过来。外面走你熟悉，谁支持不下去了，一定给我安全送回来。少一根汗毛，小心我扒了你的官衣。是。一小子。高远是许平秋在市局的时候从派出所提拔到支队的队员，后来又进了禁毒局，说起关系来比杜立才这个组还近。这不是吗？他嬉皮笑脸地接受了任务，孰无正行。许平秋也是笑呵呵地雷了他一拳。高远回会议室了，杜立才赶紧抓住机会询问许平秋：许处，怎么一下冒出来14个目标啊？案子有突破了？你想什么呢？这是省内来的一波新人，拉出来练练。啊？这是把禁毒局的外勤组长当保姆用啊？这么胡来的办法，也就许处才敢用。哈什么啊？啊？我这是给你台阶下，要不你什么也干不成。好意思回去啊？
再说等等看，说不定就有转机了，那不省得再来？我可告诉你啊，这14个人都是今年一线刑警的苗子，哪位要是出了事，我也找你负责，情况只限于你们5个人知道。回头把保密协议给我签上来。他们的行动你每天要向我汇报，但是接下来不管发生什么事，没必要让外界知道。哦，对了，你就不用给我准备房间了，我赶今天晚上的飞机。嗨，哎呦，年后省厅领导又是茶话会又是团拜年的，忙着呢。哎，你也别灰心啊，碰见你们廖局长，我一定夸夸你们。行了，别送了啊，有人来接我。许平秋一路絮絮叨叨，听得杜立才直咧嘴巴。出门厅前，他停下了，果真看到了粤东省厅的专车来接许平秋。许平秋经常有警务协作，到各地都有熟人，现下被粤东这边的同仁邀走了。许平秋被接走之后，杜立才这才醒悟了，不是想明白了，而是更糊涂了。他回了顶层，快步奔向了会议室，拦住高远。高远，许处今天调了你一天，到底干什么事啊？就是接这些人呢。都是些什么人啊？好像是学生。胡扯！省厅的许处长在飞机场等着接学生啊？应该是哪儿调来的精英吧？杜组长，他们年纪都不大，我觉得像学生，可我也不敢问呢。反正是就接上了，吃了一顿饭，然后又把他们全扔大街上了。哎，对了，所有人的行李还搁我车上呢，许处安排找个地方封存起来。越说越没头脑，杜立才实在搞不清楚这个前因后果，直到高远把一包一包的旅行包扛上顶楼，杜立才相信了几分。他帮忙把这活干了，然后又拉着高远问长问短，直到确信是拉了一帮学生样的来练兵时，他惊讶的合不拢嘴。这不胡闹吗？没钱，没身份证，不能联系熟人，他们怎么可能过40天呢？可不，您都觉得老难了，对他们就更是挑战了。于静，看看他们在什么方位。杜立才半晌才想起来，让林雨静看看学生们的方位。这位女警熟练地敲击着键盘，比对着信号和电子地图的坐标。按方位看，有人在街上逛，有人在公园停留，有人在江边。哟，这位在飞机场，还有这位怎么还在走啊？再走可就要出市区了。要不杜组长，我编一组号吧，方便外勤去搜索。好，赶快编。你们几个分工一下，案子暂时没有进展，你们把这事干好。杜立才安排完以后，心事重重地出去了。闭着门的会议室里响起了林雨静的笑声。哎呦，这位是不是根本没有方向感啊？怎么一直往白云山上跑？高哥，这是群什么人啊？怎么都是没目标的乱撞？别那么当回事儿，就一帮学生娃菜鸟，饿2天就都回来了。1天过去了，接到这个荒唐任务的行动组都是一些干练的探员，常年的外勤工作练就了一双利眼，就那帮菜鸟逃不过他们的追踪，加上后方信号的定位，在偌大的城市里追踪这10几个菜鸟简直跟玩儿一样。高远开车，同伴王武维负责联系的记录，偶尔还打开了微型 DV 录下了那一张张的脸。不过那场景拿回去以后，把一干外勤笑得肚子直疼。你看这个你看这小子，看着路边的好吃的，口水都要流出来了。哎呀，可是把他们都饿坏了吧？裤腰带都松了。那可不，一个个都饿得眼睛冒绿光了。哎，你们看这个胖胖的男生，这小家伙就算是混得最好的一位了，最起码上午见他时精神还不错。哎，我下午的时候啊，想看看这家伙怎么解决肚子问题的，就跟着他进了超市。他没发现我跟踪，露馅了。这货呀，在超市转悠着，哎，就在熟食和小食品货架周围转悠。哎，手悄悄一动，脸背过摄像头，然后手里捏到了东西，就在嘴里嚼上了。好家伙，怪不得就他没有恶相呢。哎，
偷吃完还大摇大摆的从超市门出去。我们几个看着他偷吃的样子，哎呀，简直笑死了。哎呀，这群人啊，不光是菜鸟，还是很菜的菜鸟。没错。晚上，另一波队员出了一趟，杜立才组长跟去的，那场景就有点让人心酸了。睡在公园长椅上的，躲在楼宇避风处的，钻在黄花岗纪念园台子上的，还有一直就在机场火车站候车厅里面待着的。我可真是想不通，这个荒唐的任务到底有什么意义啊？我们好歹也是禁毒局的外勤探员，哪位到这个岗位上也是千里万里挑一，现在倒好，成集体奶爸了。可不是嘛，不知道这群学生能撑到什么时候。第一天还真没人求援。组员王武维将第一天的情况按时汇报给了已经回西山省厅的许平秋。注意一下反应异常，及时汇报回来。什么异常？哦，懂了，异于常人的呗。于是这个在超市偷吃的家伙被当作第一个异常目标给报了回去。第二天过去了，意外的是，这群人虽然挨饿，虽然背井离乡流落在大街上，可是居然还是没有求援。这一天，王武维又拍到了几组让他心酸的场景。珠江畔白云山下，两位神情消木的菜鸟已经义无反顾地背上了大编织袋，加入到了捡破烂的行列，让人看着不知道是该哭还是该笑。都被逼得去捡垃圾了。这也算生存技能之一啊。3天过去了，东湖路畔，沿着粤东大学校园往南很长的一段路面，两侧是一个天然的零工劳务市场。骆家龙在这里已经第3天了，靠着捡了几片瓦楞纸包装箱，换了3个馒头，硬是支撑到了今天，人几乎到极限了。此时温暖的阳光在头顶照射着，就像是天上挂了一具火炉一样，烤得他浑身出虚汗。面前的小牌子上写着他的专长：承包 C 语言编程单片机模拟，汇编语言英语4级，电脑主板级维修。唉，好饿好饿呀，真的好饿呀。骆家龙一股脑把自己会的全写上了，不料能改变命运的知识却填不饱肚子。有一辆车开了过来，矬个的南方老板下了车就开始嚷嚷：会不会铺地砖？不会。钢筋活干过吗？干过就上车。没干过。那刷碗洗盘子干不干？好，我干。身份证拿出来，钢盒在行里啊。就在骆家龙不断地降低身价，下定决心，哪怕是刷碗洗盘子的活他也接。他好歹放下了身价，结果那个矬个南方老板又叫嚣着要身份证，这一下子又把小骆给拒之门外了。直到这天上午，终于有了一个好的机会。找家教，找家教，你们有没有人接家教啊？我可以。小伙子看着不错啊，一看就很有文化。那我看一下你身份证好吧，没问题的话就你了。啊？又要身份证啊？我没有。没有？那不行啊，小伙子，我总不能把没证的人领回家吧？谁知道你是不是坏人啊？哎，我是好人，但我也没有身份证。小骆又一次失望了。心气向来很高的他不屑于解释没证的原因，不过这么个惨兮兮的样子让那位妇人同情心大发。看你年纪轻轻的，怎么这么可怜啊？这5块钱给你，买点吃的吧。谢谢阿姨。肚子里填了点儿，骆家龙又坐在路边的牌子后傻等着。他想起了少年时代的梦想，想我年轻的时候，每天痴迷玩电子器械，后来又迷上了当警察，选了个计算机系，还以为2个梦想结合后，肯定是种充实而有趣的生活。
结果现在才发现，所有的梦想和努力，在落魄的时候啊，连个馒头也换不回来。从早晨到中午，从中午到日落西山，又是一天过去了。骆家龙伏羲而坐，昏昏欲睡。他手里摩挲着卡片机，准备坚持到天黑就放弃。他感觉到了这个冷漠的城市里，人与人之间缺乏最起码的信任，有的只是冷眼和白眼，或者无视的眼光。他从来没有对这种冷漠体会得如此深刻。唉，等我以后回到家里，要是见到像我现在这样落魄的人，我一定要伸把手，哪怕给个10块8块，不，我一定要带他去吃顿饱饭。唉，好想念警校的大食堂啊，好多好多的菜，真香。昏昏欲睡间，骆家龙听到了一阵自行车的轮声和一群少年的叫嚷。这个时候，附中放学了。再过一会儿，如果不回去，我又该去找个天桥窝着睡一夜了。C 语言编程单片机模拟，汇编语言英语4级，这么拽？骆家龙抬抬眼皮，是初中的小屁孩，围观他来了。那看着就想揍的德行，有点像余罪。小屁孩对着另一位戴眼镜的小孩指了指骆家龙，看到没有？这就是好好学习的下场。一群小孩笑得那么开心，骆家龙现在连骂人的力气也没了，哼了哼，又低下头，有气无力地坐着。他在最后的挣扎着。那桥洞里实在没法睡觉，南方这潮湿的空气，一觉起来全身酸痛的，他怕自己根本支持不了40天。沉默间，那5、6个小屁孩使着眼色，像在商量着什么，那眼色有点不怀好意似的。不过现在骆家龙可是人穷胆大了，一边玩去吧，我身上1毛钱都没有。会写作文吗？会啊。是想让我写作文？不对，我总不能受雇于这些小屁孩吧？会做数学吗？废话不是，计算机的基础是高数，别说你们的代数几何了。那就好。你们呢？给我练习册。小孩伸着手，把同伴书包里拿出来的一摞练习册放到了手里，翻着指着，告诉骆家龙：“就这个单元都给我们做完，干不干？”骆家龙一愣，斜眼看着这个半大娃娃，感情是找枪手来了呀。他挣扎着，这种毁人不倦的事情能不能干？思忖之下，似乎不能干。一份10块钱，一篇作文15块。行。骆家龙一下子不挣扎了，脱口而出答应下来。交易达成了，那5个学生留下来一个勘探，剩下的相约网吧玩去了。骆家龙板子垫在腿上，奋笔疾书，心里酸楚的几乎要泪奔了。他从来没有想到，异乡能遇到这么多知己，居然让他学有所用了。不管怎么说，今天的饭钱总算是解决了。驾车的高远看骆家龙没事，拐出了路面。同伴王武维在联系着后方。距离我们最近的目标有谁？最近的有2个人，他们碰面了。这个消息让王武维和高远2个人毫不诧异，加速着向指示方向驶去。2个菜鸟的碰面是1个小时前发生的，这种几率放在这座大城市里并不大，当然也不是不可能，都是街上逛悠的，肚子饿碰到一块了，那叫缘分。目标在临江大道，车驶上大道时，高远放慢了车速。这个车人混行的大道很凌乱，不好找目标。王武维对了几遍坐标，搜寻了好几次，才猛然发现自己的疏漏。就是那俩昨天还在黄花岗睡的那个。这也算一个反应快的了。2人做贼似的，几乎是猫着腰走，停留的地方都留下一个鲜明的痕迹，怨不得我们发现不了他呢。对，贴小广告了。
左一张右一张，上一张下一张，贴到个橱窗跟前的时候，里面的店主追出来了，俩人撒腿就跑。高远和王武维笑着驾车走到近前，那小广告上赫然是无抵押快速贷款，联系电话。啊，这个我想起了，叫什么小波的，还是你老乡呢？录上了吗？录上了，这俩机灵，找到小广告活干了，应该是没什么问题。往前走吧，从这儿拐到广元高速往机场方向去，这条路上还有3个人。哎，这一位小径边8号的那位，几天了都没离开机场，这算不算异常啊？那个人我想想啊，应该是最后离开的那一位，不算异常吧？高远想起了那晚最后下车的余罪，他不知道名字，不过印象很深，那位下去的很平静。怎么不异常？3天了，睡觉就在机场候机大厅，这是肯定的。那吃饭呢？我就不信他能饿3天啊！王武维提到一个现实的问题，这一问把高远问住了。那一位昨天最晚见到的时候是下午6点，在机场入口晃悠着，丝毫不像这些失魂落魄的。今天多跟他一会儿，这个人我感觉有点邪，和大部分学员都不太一样，我也说不上来哪儿不一样。一般人能从表面迹象判断出身份来，比如一些恶极了的眼光和歹徒一样，恶狠狠的；比如还有些是罪犯的眼光，永远是狐疑和警惕的。有些人动机从眼睛就能观察到，可这个人永远是平静和笑意隐的，很朴实的一个大男孩。我实在是想不出来他是怎么过来的。我还是喜欢看那个脸胖胖的小子，不知道今天他是不是还在超市偷吃？能想出来这办法不简单啊！全市多少超市呢？他挨个吃个遍，时间就到了。哎，往左拐，9号就在这一带。哎，这小家伙今天怎么不混超市了？高远和王武维说笑着，对那位靠着偷吃就混下来的小胖子兴趣盈然。不过搜寻不远之后，两人心里咯噔一下子，笑容消失了。黄浦桥左近围着一圈人，那位小胖子正在人群的外围饶有兴趣地看着什么。这个地方前临闹市，离几个小区不远，是一个天然的混杂闹市。一溜摆过去，有刚出小摊的，有趁城管不严出来摆摊卖日用品的。人聚的最多的地方摆着象棋、扑克摊。两位外勤却是知道，这地方但凡有聚，不是赌3公就是翻红黑，纯粹是市井的骗局。怎么办？没事，他身上1毛钱都没有，赌什么赌啊？高远不知道该怎么办了，那家伙居然挤进人群里去了。王武维倒是不以为意，他拿起小 DV 放进包里，调试了一下镜头，开门下车了。车距那个玩扑克牌的摊儿有30余米，在盯梢上这是一个安全的距离。高远下意识地看看前后倒视镜，车后不远就是一个居民小区，连着纵深不知道有多少的胡同。在这个地方设局套俩小钱儿，是街头骗子常用的手法，套得着就套，走了水就溜，一进小胡同，那便是泥牛入海，无迹可寻。对，就是个骗子而已。而且一溜扑克、象棋7、8个摊儿都是骗子，所不同的是人家都是愿者上钩，怎么着也让你输得心服口服。鼠标凑到摊前的时候，摊上小凳子上坐着一位30年许的男子，手里飞快地切着扑克。来，压多赔多，压少赔少啊！我来。鼠标切着牌，往身前的面上扣了3张，就像随机切出来的牌。旁边压5块10块的，翻着红的时庄家赔住，翻着黑的一阵叹息，钱被庄家收了。哎呀，黑的输了，这肯定有问题吧？这我觉得有，不敢买啊。哎呀，开，没有人要下注了是吧？我开了啊！哎，开！靠，3张红的！哎呦，该下的下就赢了呀！这3、4家玩的有输有赢，赢多输少。围观的10几个人总有跃跃欲试的，
也是输赢各半，没有什么高潮，都注意着庄家切牌的那双手。哎呦，出老千啊！不过这关键不在老千，而在于这围观的人群堆里有3、4个同伙在扮演着当托的角色，而且表演的特别像。哎，赢了！这把我赢了，都是我的了！一把老人头，兄弟厉害啊！好多钱呢！哎，这不是让我犯错吗？旁人瞧着鼠标过得挺舒服，其实事实还是有出入的，顶多是比饿肚子强一点而已。超市里那些散水果糖、饼干、沙琪玛之类，肯定不能紧饱吃，顶多就是一个不挨饿而已。而且在那里偷吃风险相当大，真被逮住，估计揍一顿是轻的。不行，手痒了。不都说什么穷则思变，我都穷成这样了，也该思变了吧？要我说，这庄家的手法都是些小儿科。想当年鼠标老爹打牌玩麻将，那是直接能赢走别人老婆的水平。鼠标从小耳染目睹，就那54张牌对于他来讲，就像是身上的某个部件一样，熟的不能再熟了。比如这位老千就差了一点，用的是做了手脚的扑克，2头宽窄不同，一头切出来的就是红牌，另一头切出来的就是黑牌了。旁观者肉眼根本看不出差别来，谁真要是压大了，手势一变，出来的绝对是有黑无红，有输无赢。哎，想不想玩一把，老三？想玩，那玩玩呗，输赢不大，说不定啊，手气好还能赢几把呢。没钱。哎呦，没钱你占前面干什么了？退！我压这个，玩不玩？鼠标长着一张小胖脸儿，傻了吧唧的，任谁一看也是输钱的智商。他把队里发的卡片机拍在台子上，那庄家仔细看了一眼，是个高档小玩意儿。哼，德国产的，太阳能充电，商店里卖好几千呢。就赌你台子上的钱。好。多人小说剧《余罪》，感谢您的收听。更多精彩内容，请听下集。